现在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老三，欢迎大家来收看今天的节目吼。咱这个系列讨论一个真实际一个话题吼，讲奇怪现在人的失败哦，现在足济人一真认真真努力，但最后以失败来收场啊。原因真济，其中一个原因就是这个人吼，太过固执，太过主观啊。这句话吼。就是我读大学的时阵吼，我初初入面的时阵，我学校内面在照顾我的这个学姐吼，伊甲我讲的，伊讲你这个人吼，实在是有够主观的啦，足主观的，都你拢永远就是讲你的看法就是对的啦。哦，这句话你看我今麦已经遮济岁啊，我拢还过去呢。我今麦非常感谢伊，感谢我迄个学姐。因为迄阵伊曾经安尼把甲我警告，伊是足诚意讲出伊对我的看法。但是伊咧讲的时阵，迄阵我听到的时阵，我是足生气的，足袂爽的啊！什么主观？我这人足尊重人，我足关心人诶！我靠！讲什么？我认为对就是对，我才唔是安尼咧！我无法度承认，我无法度接受。迄个时阵的我，其实就是一个足主观的一个人，我家己完全唔知道。还是较慢慢慢慢，年纪较有一点啊！哦，咱来回头一个看啊，有影咧！哦，迄阵伤过少年，吼、哦，血气方刚，人哋讲代志是安怎，就是安怎。我对这个代志的看法，都是100%真理甲事实。慢慢慢慢，才开始会了解一件代志，有可能有真侪种无同款的看法，甲无同款的感受。听一句话，有人会当解说安尼，有人会当解说安尼，会当完全无同款的解说。所以咱人吼、哦，慢慢年纪小可有一点啊吼，小可有经验了后，咱就比较较会当接受讲啊，这个世间足侪代志，唔是像咱所想的安尼。足侪代志，其实有另外一面，咱必须爱谦卑，爱去了解讲，哎，借问独家这个情形到底是啥物情形？所以在婚姻辅导的中间，在辅导翁仔某，就是常常用一个真要紧的一个秘诀，就是对方若讲一句话的时候，吼，你都爱再来重复这句话，然后再确定讲这句话是毋是这个意思，吼。比如讲，翁仔某两个，一个登记尔，吼，有拄结婚登记尔，啊，这个太太就讲啊，就讲。你很烦呢，你都不爱我呢。哦，哎，这个先生可能听到这句话，伊就产生一个自己主观的看法啦。什么看法？就是查某人有影是小查某啊，难搞呢。咱有可能，咱以前对电视电影足侪查某人的观念劈一个，迄个时走入去咱的脑海中啊。咱就马上搬回去，我怎么样不爱你了？啊，我钱摕倒回来，我认真负责，我敢有开查某？我即马是安怎不爱你啊？你甲我讲个清楚。嗯，开始还气啊！啊，那心理辅导来，伊甲你教啥？你知无？哦，心理辅导来，伊就甲你教，甲讲，你若听林太来讲，你很烦的，你都不爱我，说你都要讲，哦，是吗？你感觉我真烦，你感觉我拢不爱你。我无做啥物代志，互你满意吗？就是你爱先搁个 repeat 重复伊拄我讲个话，讲你感觉我真烦吗？是我真烦吗？啊，你感觉我拢无爱你，我是拢无做啥物爱你个代志，我拢无啥物爱你个表示吗？你为啥物讲一句话呢？对不？啊，伊才会将其他个伊无讲出来话，伊唔才会讲互你听，这个叫做爱沟通嘛。但是咱一般个人先来失败。因为咱就是未记得讲爱去沟通，因为咱听到一句话讲，我前耳刚听到的，难道我会听错吗？其实事实上，咱就是常常听唔到，因为人讲迄句话常常无迄个意思。哦，真侪人先啊无法度做成功的爸母，就是伫遮，就是这个爸母的个性真主观、真固执，所以呢，囡仔甲伊无啥会当沟通。伊无啥有会当真冷静来听囡仔讲出囡仔真正的意思，
伊正主管，好啦，我知啊，我免阁讲啊，你这人就是安尼，这叫做失败爸母。啊，定定给囡仔贴标签，哈、啊，你这个囡仔你莫讲啊，你逐摆做代志就是拢无专心啦，就是定定给伊定罪，定定给伊贴标签。咱将咱的主管，我对这个代志的看法，怎个直接放伊入去啊？啊，对这个囡仔足大一个伤害，这叫做失败爸母。所以一个人先来失败，先来袂当成功，就是咱伤过主观。咱就是讲，你唔免讲啦，我早就知啊啦。你也未讲，我就知你什么款人啊啦。因为你过去已经真侪摆这个记录，你这摆吼嘛是同款啦。所以我以前捌讲过一个故事嘛，讲有一摆有一个学生啊，因为平常时啊，伊都自细汉都唔是种足乖的囡仔，啊，所以常常做唔对的代志。去后了有一摆，班上呢，个人碰见钱。啊，老师就讲啊，哎，某某人是咪叫你偷摕？这学生好冤哦。对，伊过去伊捌偷摕过钱，但是这个人以前捌偷摕过，并无代表这摆冤啊是伊摕。所以这个老师，你学习做人老师的人，你袂当真哩主观讲啊，以前拢伊摕，这摆一定买摕，靠一定。但是这个老师就是安尼，都是你吼，还一个。一个学生囡仔尔嘛，伊无像咱大人讲会当用足理智的方式嘛吼，其实唔是，但是当老师讲安尼时，伊一百火起来，一百火出来时喏，伊就讲，对，就是我，无你要安怎？老师，啊，你有教质，无要通求，你悲哀啦，你可怜啦，你哦，啊那个妈，即摆以后，有人相拍，阁是你哦，对啊，我啊，都非得，你听了解意思无？即马以后，不管是不是做，伊拢讲是我，伊讲就是我，就是我，就是我，因为这个囡仔自我放弃啊。以前你讲我安怎解释也无路用啊。我若讲唔是，非得你也未相信啊。哦，啊你若讲是，就是嘛。作为学生囡仔，会甲老师讲种话哦，讲，随着你安怎讲啊，你若认为是，就是啊嘛。老师如何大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去甲阿跪，对不？就安尼，老师袂当叫人跪啦，即马袂当体罚啦。通常爸爸妈妈啦，哦，爸母，你甲阿跪，你变数乖，无？你这什么态度？伊什么态度？伊的态度就是，伊感觉讲，伊无法度再对你解释啊。因为你早都已经认定讲，就是伊，所以吼、哦，伊也免讲啊啦，啊，伊也无啥通好讲啊啦，这就叫做自我放弃。自我放弃，所以一个成功的爸母，你也必须爱自己爱放弃你的主观。你这个囡仔可能唔对三摆，但是并不是代表一定会唔对第四摆。因为三摆你认为讲第四摆一定是这个叫做上主观，这个叫做上固执。你认为讲啊，你都爱袂做，我就知影是你。你这种人哦，一定会做这种代志，我太了解了啦。阿伯嘛是安尼。现在我常常在冤家，啊，那人我太过了解，每次都骂呢。亲爱的朋友，我刚才所说这个情形发生在你的身上，不忘说观众朋友为着你自己的未来幸福，也为着别人的好，改变一下，改变一下。阿母两个人，那是主观认为说他就是这样啦，他每次都骂这样啦，我们人就是好色啦，阮人哦，就是足爱看小姐啦。啊，阮人哦，就是有机会哦，伊就是要甲查某囡仔做伙啦。反正这人就是安尼啦。你若有这种想法的人，我甲你保证，你婚姻袂幸福，绝对袂幸福。你若唔是迄种人，我哪会互你训练甲变做这种人？你要相信无？人就是这悲哀。你若常常安尼想过安尼甲讲，你哦。我不认识你啊，哼，佮佮你哼嘞，哼，有机会哦，都是要佮找囡仔做伙啦。你这种人哦，嫁着你哦，我可怜啊，我悲哀啦。你这种话讲出了，这个先生会足生气的。伊生气了，伊安怎做，你知无？伊本来无做，伊会做互你看，啊，你了解未？刚才我拄仔讲迄个学生，伊原本无做。用误会了，故意火大，有种叫做咱讲反社会，什么叫做反社会？就是讲，好，你认为人我抬，我若无抬一个人吼，安尼真正太不对不住你咯，伊就真正都要去抬一个人，你知无？
一个太太甲先生讲种话，先生也是讲吼，安尼我若无真正有一个外遇，包一个二奶，我若无真正外面有一个查某人，我敢那真正是，互你看无起就对啦吼。人就是安尼，足悲哀啊，足可怜的。我绝对相信，当我即马咧讲即个种情形时阵，电视机头前个足侪观众朋友，你的身躯边你一定捌看过一种 case。但是悲观怎发生呢？你的承认是你的主观造成的，你的婚姻的失败是你自己的固执，是你自己的主观。你无用一个有智慧的方式来解决你甲你的先生、解决你甲你的太太之间的问题。你用了一个最烂的方式，就是甲定罪，就是主观讲，反正你就是安尼啊。你也家己问你家己，你敢捌为你的婚姻，你若发现讲伊可能是安尼？哦，咱不要讲一定，伊可能是安尼。你有为他做任何的努力吗？你捌诚心为伊祈祷吗？你捌家己检讨讲，为什么我的先生奈甲别其他查某囡仔做伙阵，敢那都会较快乐吗？你有检讨吗？咱无，咱吃醋，咱起笑，咱掠狂，有啥物路用？无路用。结果婚姻就失败。所以失败对对来。失败是对着一个主观的人，失败是对着一个固执的人，足可怜的。虽然人若要成功，一定要问家己，讲我这个人敢会当好好听人讲，我这个人敢会当保持我的理智，我这个人敢有一个柔软的心，莫随便讲误会。咱来家己来检讨，因为伫华人的社会啊。华人的爸母拢常常搬七出去搬囡仔看嘛，就是我拄啊搬遐物件嘛。我早都知影，你这人就是安尼，拢讲消极的、负面的、定罪啊，我贴标签的话，讲伤侪去啊嘛。当咱自细汉看到老爸老母拢搬七出，咱大了咱嘛袂晓搬八出，嘛是干那样搬七出尔。咱无爱安尼，但是咱就是做安尼，悲哀。我会当讲，大部分的华人拢是非常主观的个性，因为华人是真封闭。佫真压抑哦，真正的讲法你唔敢讲出来，只系真正的想法啦。通常你唔敢表达，你讲啊无要紧啦，哦无要紧啦，无所谓啦吼、哦。啊，其实咱内面就是变做一个主观。比如讲，人讲啊吃饱未？啊吃饱吃饱吃饱，多谢多谢多谢。咱家己就是安那，唔敢讲实话。啊无吃就讲无吃，啊吃饱吃饱，无要紧无要紧，好唔免。咱已经习惯啦，所以当你咧讲吃饱吃饱吃饱时，你咧骗人嘛。这就是咱的文化，你压抑了嘛？啊，不吃，咱唔通讲讲人嘅麻烦，啊，咱讲白菜，讲啊，无要紧，无要紧，无要紧。但这上面副作用呢？以后当别人讲啊，吃饱，吃饱，你就心里想，骗笑，都无吃了，讲无吃了，甲讲吃饱，你也去投射别人啊。所以古的时候，咱的文化变成种人甲人会无信任去啊。咁物件是安尼，所以真够猜忌，啊，这叫做主观。人其实人是吃饱，你就主观就是讲一定无吃饱，一定是客气的话。你怎么了解不？一个不诚实的民族，都会变作一个非常主观的个性的根底啊，这个造成人失败的一个原因。这个人等下了，继续来。欢迎回来到什么节目吼？可能你以前从来唔知影这个情况吼。一个人的固执主观，其实常常是甲伊的文化的背景无法度坦然啦。就是讲，爱就是爱，白就是白，啊，咱的文化就是唔是安尼。客气，客气是好听，歹听叫做虚伪，吼、哦，足客气的。那个客气的中间，会带来人跟人之间的无信任。因为你即马唔知影讲伊是讲真的，也是伊在讲客气的话，你乱去啊！因为你就算问伊，伊亲嘴甲你回答的话，你嘛无法度确定讲伊讲的话是咧一种客气，还是伊是真的。所以这个变作哪？变作人去要，家己去要，啊，家己去要，要了久，变作讲你对什么代志呢？拢是你猜出来的。这个是主观，
即摆你了解未？啥物叫做主观？就是对遮来。主观就是讲，我认为应该是安尼。啊，你现在有种看法，你摇的。啊，现在你有种习惯，定定咧摇。现在你哪会安尼？讲一定咧讲我的歹话，你哪知我摇的？啊，一定背后有咧变鬼变怪。现在哪你哪知我摇的？现在你要摇，咱的文化。因为咱的文化主持人，并不是讲真有能力去接受这事实。啊，咱爱民主啊，好民主啊，打肿脸充胖子啊，吼、哦，家己拍个拍个面拢面皮肿起来，讲个我饲了真好势，我真大块啊。咱人就是安尼，所以咱过去的文化，并唔是咧以诚实、以诚实为根基的文化，所以会造成咱比较较主观。啊，这个主观固执，会表现伫另外一个物件，就是咱最爱讲八卦。全世界吼，真正无一个所在像台湾八卦这么多，无。台湾2300万人人口无算多，台湾土地还佫较细，但是这种所在，咱有偌济 SNG 的新闻车，你知无？吼、哦，迄一个出代志呐，第一时间赶到现场，来记者直接为各位来报告，即摆现场的情形是甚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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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第二天新闻出来了，就开始写。啊，表面上讲安尼，我甲你讲啦，其实哦，真正的情形哦，就是咱这么小的所在，台湾头甲台湾尾，4点钟行到头，高铁点半钟、2点钟就拢行到头的所在，有需要这么侪台的新闻台吗？有需要这么侪记者吗？台湾这个土地有需要这么侪周刊吗？对不？有需要这么多杂志吗？有需要这么多媒体吗？有需要这么多报纸吗？实际上我们就看到这么多杂志它还活下去，为什么？有人看，就是有人看新闻，为什么这么多台它还没一两台稍倒一下，怎么都活下去？有人看SNG 的车发生代志，伊马上赶到现场。是安怎？这台车需要这么多台？有人看。同一个事件，我先看这台，了我就看那台，然后看另外一台，从所有的角度360度看个清清楚楚，咱才会满足。这就是台湾的特性，亲爱乡亲啊，台湾的特性。就是咱真爱听八卦，真爱去讲。啊，现在有种文化出来，你敢知？有种文化出来，就是因为咱对人无真信任，所以咱就开始有。也有这种文化，就是咱的酱缸文化，咱拢足客气的。但是咧，客气的背后，留下无限无限的家己当去想象的空间，家己去想。所以这记者吼。家己当写文章，拢家己写。事实底下了，这个事实的背后是啥物？每一个记者，十个记者写出10种。啊，民众，咱真爱看。为什么你爱看？因为咱的过去，咱的过去的成长的一个背景里面，咱其实对家己对别人唔是真信任。咱足想要了解讲，代志到底真相是伫底，但是足悲哀的代志。咱永远无得发现真相，为什么？因为咱根本上咱都唔相信，我就不相信真相嘛。就算事实摆在眼前，你嘛是讲应该唔是安呢？有没有主观？有没有主观？你起码了解呗？非常主观，非常主观。中国台湾的文化非常的主观，对着这么多媒体，你就看得出来。你听到一个报，你无满足，你要看第二个。你现在你要看这些种，因为你是一个足主观的人，你根本就唔相信迄个人讲的物件，你根本就唔相信。所以你需要更加侪无同款的讲法。安尼，表面上看起来每一种你拢相信，讲话真有道理，哦，讲话真有道理。其实这只不过是咱内面对家己无信心，对家己的看无信心，所以咱需要真侪无同款的看法。但是对自己的无信心，伊的极端的表现就是表现得真主观。
真主观认为讲一定是安尼，一定是安尼。这就是台湾的政治，是安怎能升到这种程度？哦，无论的政治领袖外害，都是有民众一直听到底，坚持相信。哦，坚持相信，这就是一种政治迫害。就是我坚持，我就是一定要相信安尼。为什么有这种情形发生？主观，伊会当不管你属实啥物，我认为安尼都是安尼，一定是安尼，非常的主观。这个主观的背后，其实讲起来都是因为咱规个文化内面无训练咱面对事实，人甲人之间是无信任。吼、哦，当然这就是台湾过去的背景。二十八事件，还阁足侪历史的事件。台湾经过日本、荷兰，经过足侪人统治，咱的规个文化是无信任感的，是无安全感的。后边咱来保护咱家己，就是用主观，用我家己的看，一定是安尼，一定是安尼。但是我拄啊解释遮侪啊，一个人若是安尼，伊变啊成功，伊无啥有可能会成功。所以亲爱朋友哈，会记哩，你若要成功，你也开始修正，开始让家己迈向你高级。好，直接继续收看，多谢。哎，无讲未爽快哦！哎，真正足侪时阵哦，代志甲咱想的是无同款，安怎无同款？咱大概想讲哦，咱台湾球员哦，出去美国拍球哦，哦，签约金阁偌济偌济，迄个偌好谈偌好谈，其实足侪些。我们看起来刚刚成功的背后，有伊辛苦的所在。今日给咱节目中邀请咱的老朋友哈，咱的郑文成老师，甲大家做来分析这个部分。老师先对大家请安。大家好。你对这个台湾的球员去美国发展这个部分，你我真关心哈。是，基本上我是鼓励大家出去啦哈，因为哈、啊，因为外国足竞争的啊、基本上虽然讲。不是讲大家拢会当成功，但是基本上伊对你的训练、对你的保护，其实是我所知的是去足好足好，然后包括伊对你轻变化球啊，甚至你边啊你无比赛，但嘛练习迄个量吼，其实拢有咧控制、哦。所以对于选手的保护啊，甲伊的观念吼，什么时阵你该做什么动作吼、这个观念教练的观念，因为教练嘛是拢大联盟推落来，教练、啊、其实拢其实拢教真好啊，所以我感觉。你追求梦想之外，你即便哈，你买球你无上大联盟、其实你也当个学到真济，学到真济。所以我基本上，咱即马当然迄个高中的选手，唔是讲做迄个超级的迄个高中投手较少啊、所以你可能摕到大概10万啊、20万的签约金啦、基本上，我是拢较高的选手。所以你认为讲迄个签约金偌济，迄个是基础。对。最主要是你去遐学到的物件，你。对你家己实力嘅提升，对，伊阿哥你家己要有迄个决心啦，因为咱台湾一个选手，小可共同嘅迄个缺失咧，大概是感觉讲，我去试看卖，假使也袂使，我等下阁有中华职棒通拍，我是感觉千万唔通安想，你也感觉想讲，我去，我就一定爱成功，爱有迄个决心，对，爱有迄个决心，就是讲，我去，唔是讲钱摕先开单啊，所以我感觉迄是较歹啦吼，因为。人今日看到你，美国人钱虽然济嘛，不是讲济讲乌白蛋，也不是冤大头。对，伊和你十万嘛是钱啊，对吧？所以10万你当和你就表示讲，肯定讲你基本上你够有超过机会。已经具备这个能力。对，所以你家己要有迄个决心啊！我感觉暂时咱应该是较这几年是看袂到像曹景辉、郭宏志这款选手啦，但是我看其他的选手应该尤其亚秀啦，亚秀会当成功的足球。对，但是你也当想讲，我伫大联盟的时阵，我基本上我是要手臂啊做好，还是讲脚足紧。你另外有一项，因为我较早去美国看几届小联盟的比赛、其实大家拢做好，各做囡仔，大家拢迄个拢18、19岁安尼多面家，其实大家拢我是去当看陈俊峰，大家拢是拢比陈俊峰较少年啊，条件大家拢袂输的。其实拢条件好。对，你当去你的人，你也当人也当签代表你是啥？台湾上好的嘛。你台湾一定排前10名的。一定是安尼。对，你发觉你去美国的时候，大家拢是跟你同款，啊是比你好较济。恐怖安尼。对，这是无形当中你家己的。会惊，就想要竞争啦。我感觉这点是足重要。所以提升迄个竞争力，
啊，搁在拢开一个眼界。对、哦，你嘛看到人讲哦，原来人是安尼算的，因为你想讲咱国内球员，咱嘛是差不多自国小开始嘛，是一路安尼拍去、嗯。但是因为咱毕竟像你老师讲的，咱的环境唔是像人已经这么完整，所以咱可能你接受的观念，咱家己拢一直认为讲都是安尼。结果当家出国时才讲哦，哈，那会安尼？对，啊，主要就是你家己爱自我调整，因为伊。一叫你去，你差不多你伫你的青棒内底一定是 number one 的，名列前茅啊！对，啊不是讲台湾 number one 的，而且刚美术你读北女跟建中，你都是每个学校 number one。对，可是你发现你到北女建中的时候，台龙嘛第一名。对，啊你讲各校第一名啦。对，啊你跟小联盟赶快艺术嘛吼、嗯，所以你家己要调整你已经不是永远的第一了，除非你讲超级的高中投手啦，啊或者你去小联盟其实带来比你好的足济，所以你家己要做拼。所以这个态度的问题，对，啊，所以老师知影是因伫国外有当啊，真竞争嘛，啊，所以压力真大，阵是不是常常嘛，感觉真孤单嘛？对，这难免吼。这点是其实上大的挑战啦，吼。生活上诶，你食歹啊，穿歹啊，你胃不塞痛。对，啊，收入阁出卖啊，所以这个我记者咧就是讲我去看陈金峰，我问讲，哎呀，明仔日什么所在比赛？啊，迄个人甲我讲，倒是人讲啊，你做好运咧。伊明仔日伫附近比赛，结果坐五点钟的车。附近是坐五点钟哦。迄个附近老公伊捌坐过十六点钟的巴士。啊，坐伫店馆食三明治，啊，落去就随比赛。所以你想怎，做侪人讲吼、哦，我死嘛，我爱登去小联盟就是安尼啊。你等的就是有时间你会上大联盟，啊，永远就伫大联盟。所以附近老你讲，我做无想要搁登去。原来是。咱当体会，所以就是在恶劣环境下讲你才会想要拼呐、啊！是啊，我想的确有影。你若讲像老师讲的，伫美国的职业，真正非常的竞争。所以有当下咱也感觉讲，咱的球员有当下咱的批评讲，比赛不太自爱。可能另外一方面嘛，是因为咱竞争的环境也无够一种水准。你若四周围大家拢足强的，这其实产生一个良性的循环呐！吼，做职业选手是非常辛苦，咱真正为因祝福，为因加油哈！多谢大家收看，多谢曾老师，谢谢。